大家好，我是前田。这次雷神改版完以后，它有多一项属性叫禁伤减免 10%、禁伤减少近距离伤害 10%。 这个需要雷神需要600万的名誉币去选，但是你如果没有600万，你可以先强烈建议啊，各位选这个万能药的时候啊，可以先选减少近距离伤害啊，先把它洗满，这需要1500罐。这个先洗满，然后舍弃，你可以先舍弃 HP， 然后舍弃一些抗晕什么的，把这洗满啊，对你练功非常有帮助。我现在洗满以后 ，PVE 减免，PVE 伤害减免没有点哦，然后就可以挂，一个人可以挂一船二船，这个感觉相当的明显啊，哦。今天推荐给大家洗这个减少近距离伤害减免，然后你去挂本来不能挂的地图，你会发现非常的有感，非常有感。现在旁边是有一个人啊，那刚才我自己测的话是喊得稳稳的，喊得稳稳的，哦，254房就可以在一船或二船练功了。哦，他这个内衣没有赎回啊，如果内衣赎回的话更稳一点。那一赎回的话，26插板的，哦，这样的装备就可以盘一船二船，所以雷神是相当的强大，因为这一支没有学300加300，哦，它只有四指八环，但是有学180，有学180的情况下，哦，这样的机体就能挂一二船，我就觉得雷神相当的 OP 啊，哦。然后今天就介绍这个万能药，大概可以怎么点，然后让你练功比较有帮助。那如果你万能药够的话，足够的话，你可以先除了这个减少近距离伤害啊，还可以多选一个减少魔法伤害，因为练功的时候应该是大部分都近距离跟远魔法伤害比较多，远距离伤害的比较少。好，看你练功的地方，先点近伤跟减少魔法伤害，这个提升相当的显著。不管你是在高伦啊，或是这个艾斯卡洛斯啊，艾斯卡洛斯也是没有远程的。好，就推荐给大家这个万能药的点法。好，今天就讲解到这边啊，感谢大家收看，拜拜。